偷窃伊泽瑞尔。我们现在用的就是贼娃子打法啊，贼娃子伊泽瑞尔很舒服的。我2级了，他有点不服气，这个人。这个东西啊，伊泽瑞尔强2，跟你搞这东西，上路人不见了，我心里有数，抓不到我的啊。来大我，哎，骗个大，很舒服，故意的，还手大招，你以为啊？勾引成功，很舒服。怎么说？想好了没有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掉线了！许我，找个角度盯，完美盯，搞这个东西啊！我帮你吸引，我吸不住了，吸不住了！哦哟，石头人大招是不可能吃的，不存在的。没有时间可以浪费了。叮，搞这个东西啊！不得白，红普伊泽瑞尔你能抓？你开玩笑吗？你这多少人觉得我死了？99.99%，但我跟你说死不了，知道吧？死不了的，我心里有数的。你以为我死了？怎么可能嘛？很舒服。想偷我不存在的。搞这个东西。我这个东西就是灵活，碰到我不存在的刘老，小心！感觉有点冲啊，这个冲的有点尴尬，兄弟，我只能在远程支援你了。完了！哎呦，就咬他！哎呀，这波我进草丛他死了，你知道吧？这波我进草丛，这个 ADC 就死了，他打不死我的。我在进草丛之前被他 A 出来了，这波没办法，这波被队友带进去了。因为这波我想保一下，没想到被顶到墙上去，不顶到墙上，这个 ADC 分分钟被我杀掉。他这个装备没用的，丢喽！怎么石头人来了？我操！石头人不是在上路吗？石头人大招除了这种没视野的才能打得中。一般情况下，就有视野的情况下，石头人大招是不可能打中伊泽瑞尔的，你知道吧？如果打中了，那就说明是你的问题。缓速，完了！又是一手绕后。从现在开始，不可能再死了。如果不想死的话，一次死不了。输了3，痛不痛？你自己说，痛不痛？你说，你跟我说不痛，你在开玩笑。小老板，这里有一个小猪，很舒服，无限掏，溢过去，闪现出来，血，好，先留一波，好，好，有了，快跑！大招来一发！这把